来到职训中心能够学什么？什么样的人才要来这里学习呢？主任说出了东部地区就业者的心态问题。学员哈，学习之后呢，到职场上班了，就是刚刚我讲的态度呢是非常重要。第一个就是要准时，好，准时上班，好，最好是提早，好，所以在这边上课的时候，我都会要求是一定要准时，然后迟到15分钟，好，我们就是要请假1小时，对，所以。而最需要做调整的部分就是工作的态度。在都市，为了讨一份工作，需要人人自危，因为随时都有人莫名遭到裁员。但在东部地区是个压力较小的地方，但却也因此不珍惜工作机会的人实在是太多了。来到这个职训中心，除了要学习一技之长之外，更重要的是要先学会尊重每份工作，要把工作当成一回事。否则职训中心也会挑选的，若没有做好心理建设，建议你先好好想清楚，在了解自己需求之后再接受职训。为了让来学习的学员们跟得上时代的动脉，课程上的安排也加了许多时下产业，包含了有咖啡烘焙，也是相当热门的。上了以后结果收获很多，也学到很多，那个彭老师跟何老师还有张伯承老师都很好，他们就是都没有留，完全的就是全部交给，对对对。想要开店，想要学习，只要有心，年龄上他们没有特别的要求，只要有心就有路走的方式，才是他们开立此职训中心的重要基础。以上新闻是由郑慧如、张玉成在台东的报道。